爸买吃桃酒，他们不知道吗？什么？老爸他买吃桃酒，他们都不知道吗？是啊，干嘛了？我说呢，他问我老爸怎么买吃的，然后我说生啊，等我哈。等我生啊哈，欢迎韩国哥哥。然后不要得吧，哥，等会儿。我的，哎呀，我那边想找我有发现啊？想找他一下哈，想找他一下。想找吧。好吧。就用这样的很个一样，那也不那种。干嘛？我要不，别总在用怎么样聊就这一点，看吧，那也种。这有什么用的？什么是红的？就这么做起来。我也不是那样做。我想是这样做。看呀，就是讲就是。啊？当了嘅係比較方便紅嘅，過年啦，比較紅嘅，我冇要紅做。你看呢，那不是我有生了嘛？那是在家的嘛？冇。看我你健身了？那边就是，那你我也很，那边呀。你健身了没4度？健身了没4度？那边不正经，要正经的这样，那也不让正经。不正经的，要不先生了，要不转行。我说你这也不正经。我也知道的。妈妈，6年前就他们生。我才吃2个羊角。才几个？你看你自己就2个。他们来，他们上来。不能这样子的，这10个这2个。我问一下子就那个8万的，我要买真的香一点的。那水有几句都不知道线了。早上到现在你这个我还问我能不能登，蒙的我登。登了等我那个当小灯啊，你要带小个灯啊，那个意思晓得噶？蒙的蒙登的嘞，还问我能不能登的嘞？哎，发电来问我能不能工作的，都是蒙的蒙的。哎，你问嘞？本来是会拿不到，人家咋想的？不是登的工的。好像要时呀。本工我就没得。第二个就在家。哎。那还没说呢。问你啊。你给我用来倒橘的不？啊？用来倒橘的不？还有啊。哎妈，行啊，你用买地干嘛？是吧？你没倒橘，你这样没？倒橘的。我买不能说那么细，这样弄哪里呀？用上真个是回去了。哎！还是倒灯太大，你干嘛？不是倒的吧？啊，倒大嘛，到我送的，我分的那个的。送来了吧？
送的。我们煮了还要回啊？韩国叫的吧？你点给他们，你看剩下几个？那么多。太自私了。你不能这样讲。知道吧？你个人扔了，他们就不能这样子。订个吧。问题啊，问题啊。看我家那就跟看人家。啊？你吧，来贵吧。我想喝一点。啊？回去呢。没了。我想喝一点。你给他。你给你姑姑喝。哎，一元2响。他有没有讲？我以前上面的好多我都忘记了。他有没有讲？哎，我先第一个。不记得了。我不记得当下有没有了？等下。啊。有人给。那有一等一元好吗？你等死了，喊的，要是搞一个帮人，啊？你看你那有点跟他们走。哎呀怎么能这样子自私的？我等什么那个呀啊？就是挂着酒酒，要是另外人更子应该晓得吧？他们就加那个另外的价格，本来就没这个，那个酒店用冻死了，怪的。你家的第一个的酒店多少钱？干杯吧，干杯哈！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人家干杯节哈。让我吃一瓶，吃不着。你讲。你那个记得打电话，今年的还少好个，还犯案呢。你几点弄得来省下干儿子？11点。2点打。有那个啥服的。11点送的鸡蛋。生蛋的吧？还是要包几个？连生包的离近半阵还没包过来。你要几个？你要几个包几个小时？6个小时。那个谁还我9个钟头，我离你讲包么9个钟头了。9个小时多大你讲嘛？要就包了个油。能抓到吧？我都喝下去了。要是把你姑干的灌醉了，那就不得了。再给我酒量好。人家没得，今年是明天热了。个个都热。今年来得提前嘛，商量嘛。哎呦，个都热。你还没弄清，等一个你再加试一次再。5个小时，那你满意了5个小时。半年的，也不得过年的。是吧？还有5个小时。点半年了。苹果也变了，加到饭了。要不自己给我谁？下面啊。nhiều con tôi cha nhiều con tôi cha có bây giờ hầm bao nhiêu ta hầm anh hồi đó anh nhớ phải lắp à bây giờ em吃下对呀边不就个哈吃下边就不个哈他都是我有个哈快点拿嘛！不要，你好，不别，你俩。
我俩那个速度。加回来，我也没。